各位媒体朋友早安啊！那今天早上跟各位媒体朋友报告个好消息。那我们的5位受伤的这个长官跟弟兄其中住加护病房的2位黄佑明中将跟我们陈应竹上士因为2位的病情这几天不管在这个病情生理方面，就是他整个疾病的受创伤的状态呢，慢慢在恢复。那另外他的在心理的层面呢，其实也要谢谢国人给他们很大的支持。那也包括我们三军统帅、总统、副总统、行政院长跟国防部，还有国防部长，还有国防部的各级长官来给他们加油打气加上国人的祈福跟一一的期盼，我觉得他们心理复原的速度跟素质说实在比我们想象的还要好。那生理跟心理是互相影响，所以他现在整个他们所有2位加护病房的黄中将跟陈胜士他们2个的病情不管在心理跟生理方面都非常的好，所以我们决定提早昨天我们医疗小组也开了个小会，今天早上再次确认他们2位提早从加护病房转出，所以今天早上2位现在都已经在普通病房。大概是这个消息跟各位媒体朋友报告，也让我们支持他们的各级长官跟国人能够为他们的病情进步感到高兴。另外3位轻伤的状况，其实他们都非常的稳定。他们现在已经在进入除了心理的评估都做完以外，那伤口的包扎还有这个治疗另外现在在做复健因为他们都有多多少少有一些严重的挫伤，可能必须热敷电疗另外他们有一些脊椎或者是肌肉的拉伤的部分也希望这些复健能够帮助舒缓他们的疼痛，所以他们现在包括这个曹中将，包括这个刘孝堂少将，还有周心怡这个中校，他们现在都开始在做复健。有没有预估什么时候可以出院？可能曹中将会快一点但是最快也要礼拜3、礼拜4以后，因为在巨大的创伤以后，我们怕有延迟性的内出血或内脏破裂另外整个心理的情况，我们也要至少要评估1个礼拜左右免得产生所谓创伤后症候群。那目前看是都没有，所以在这种巨大创伤的病人虽然曹中将似乎病情比较轻但是实际上他身上还是很多的挫伤跟伤口需要包扎需要恢复所以呢再加上心理的观察，大概至少要1个礼拜。那因为是上个礼拜4，所以最快也要到礼拜3、礼拜4以后，我们才会让他出院。